沈天，你半夜不回家，就是在这里呀、啊。小雨，你听我解释。小天，我们快走吧。沈天，我没想到你是这种人，我真后悔把你捡回来。小天天，她是你女朋友吗？你全家都是二哈，不要给我乱起名字。好像有四条腿在踹我。沈天，我是不是见不到你？对不起，我来晚了。你还知道来啊？小雨，咱们孩子都有了，但我一直还欠你一个告白。你的前20年生命没有我，是我最大的遗憾。之前的只能补给你，但未来，我希望每年都可以和你在一起。那你和那个女的怎么回事？我不是为了给你买礼物去当保镖，接送小明星上下班。要不是狗哥告诉我1号天猫双十一已经开卖，点这里可以领神券，还有满300减40这种大福利，我还要做很久打工人。我看你今天误会了，我现在立刻辞职，以后只保护你一个人。是吗？小雨，你原谅我了吧？接受我的告白吗？我不听，你当这么容易吗？我看你是觉得当保镖和别的女生在一起更香吧？保护女性安全，狼人有责。小雨。